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我是小杂墨，来看一下《新监管者与你》的设计废稿。大致看了一下第一版的四种废稿，第一感觉的话就是颜值方面，终于有点恐怖的味道了。如果不仔细看的话，草图一和二的建模还以为是那个骨瘦如柴的男角色，还有人说跟那个小提琴家的建模有点像，不知道小本觉得像不像呢？背后的鱼楼的话也大了数倍，还以为是装石头沙子的。然后草图三跟四的话，那个设计个人觉得也是蛮不错的，尤其是腿部的那个船锚的那个锁链。脸型似乎有点像信徒，不知道小伙伴们觉得像不像呢？然后再来看一下第二版，相较于第一版做了进一步的设计，细节方面的话也是变得更加的丰富精细。个人比较喜欢第一种的设计，保留了背景故事里的鱼毛的一个细节，加上长时间的浸泡，珊瑚瓣的话与自身融为一体。草图三的设计的话也蛮喜欢的，可能比较喜欢这些花里胡哨的设计吧。至于另外几种的设计的话也算还不错，不知道小伙伴们最喜欢哪一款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哦。好了，以上的话就是本期视频一个大致内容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